中印边防部队在两国交界处爆发冲突，造成严重人员伤亡。一时间，中印边界冲突问题再度成为国际社会热议话题。中印在心脏地区的矛盾最早可追溯到20世纪中叶印度独立之初，在那以后的大半个世纪，印度人始终对西藏虎视眈眈，3天2头找茬。那么，印度为何始终对西藏念念不忘？对于中国来说，一旦丢失西藏，又将会迎来何种损失？有人指出，若西藏丢了，中国人连喝水都要看印度人脸色。事实真是如此吗？印度的西藏情结萌发于英国殖民统治时期。19世纪中叶，英国稳定了在印度的殖民统治后，开始构建起东方的殖民体系。英国认为，印度可以被构建成一座堡垒，只要控制住印度，就能有效控制从阿拉伯到西藏，再到泰国一带形势。经过半个世纪的苦心经营，英国人在20世纪初期建立起了东起新加坡、西至亚丁湾、北至伊朗和西藏、南至印度洋的广袤殖民帝国。在英国的殖民版图中，西藏被视作防范中俄势力南下的缓冲区，因此英国人通过武力侵入、强行掠夺等手段，掌控了西藏的治外法权。整个西藏的电话、电报、邮政全部落入英国人之手。在英国殖民者眼中，西藏成了其殖民帝国不可分割的一块重要战略版图。20世纪中叶，英国殖民者被赶走后，以尼赫鲁为首的印度政治精英认为，印度应该充分利用英国势力撤出南亚次大陆的大好机会，全盘接过英属印度这笔巨大财富。不知所谓的印度人以大英帝国的天然继承者自居，自信可以继承英国在南亚的地位和权力，立志要在南亚和印度洋建立以印度为中心的大国体系。在外交和国际关系领域，印度基本上全盘照搬了英国殖民时期的战略安全观。尤其在对中国西藏的利益和政策取向方面，印度全面延续了英国的西藏政策。随后，印度人开始推动策划西藏独立，力图将中国西藏纳入其防卫版图和政治影响范围。尼赫鲁政府多次强调要把西藏变成中俄与印度之间的缓冲区，我们必须与西藏打交道，西藏必须被建立为一个缓冲国。尼赫鲁在1950年12月的演讲中提到，喜马拉雅山已经为我们提供了一个具有重大意义的疆界，我们不容许任何人跨越这道屏障向这里渗透。这一安全观是对中国西藏主权的无视和排斥。因此，当中国开始推行对西藏的解放计划时，印度就企图阻挠中国行使自己的主权，将西藏地方政府来京谈判代表团在印度积压数月之久。印度政治家们一再宣称，我们渴望印度保持自治，这一点它至少保持了40年。西藏人民应该有自己的声音。所以，当解放军进入西藏，打响对西藏的解放战争时，印度驻华大使竟公然宣称，中国军队入侵西藏不得不被认为是可悲的。在给中国国务院的照会中，印度人用了入侵、藏军这些措辞，这无疑已经将西藏视为独立国家。在西藏解放时，印军一度开始向中印边界集结，此后10余年时间，印度始终蠢蠢欲动，并于1962年悍然发动对中国的进攻，试图逼迫中国放弃西藏主权。结果，自视甚高、丝毫不把中国放在眼里的印度人，直接被解放军当头棒喝。战争开启1个月，印度便被打得丢盔弃甲，一路溃败，被赶出中国境内。然而，经历惨败的印度人仍未放弃对西藏的觊觎，频频在两国交界处制造事端，试图影响中国对西藏的主权控制。2008年，西藏爆发314暴力事件后，印度不仅为藏独分子提供掩护，还疯狂鼓吹中国仍是印度的头号敌人，呼吁国际社会抵制中国货，抵制奥运会。再到近几年，中印边境仍然冲突不断。2017年6月16号，两国在洞朗发生对峙。2020年5月6号，两军在加勒万河谷发生剧烈冲突。印度的种种行为无不说明印度人对西藏的贼心不死。为何印度就放不下西藏？其实，印度人对西藏的念念不忘不难理解。西藏的地缘战略价值太过重要。站在南亚与印度洋地缘战略考量，西藏段所靠近的南亚和印度洋地处世界交通要冲，扼守太平洋与大西洋的咽喉。拿下西藏，或将自己的政治影响力投射到西藏，可以帮助印度彻底掌控印度洋。印度洋的地缘战略意义不言而喻。控制印度洋后，印度向东可围堵马六甲海峡，向西影响波斯湾、红海，向西南制约东非、南非。且印度洋本身还拥有着极其丰富的自然资源，这里已经探明的原材料包括油、黄金、钻石、铁矿等等。这些丰富的自然资源决定了印度洋地缘战略将不断提升，也间接提高了西藏的地缘价值。除了可以帮助印度更好地掌控印度洋资源外，西藏自身同样是一座颇具潜力的资源储备基地。地质勘探资料显示，藏北的羌塘盆地拥有16万平方公里的富油开采前景，长约100公里的古油藏带。一旦条件成熟，藏北羌塘将成为一座巨大的能源基地。
而站在地缘安全的角度来看，西藏的位置更加不言而喻。巍峨蜿蜒于青藏高原的喜马拉雅山，全长2500公里，山脉雄伟，平均海拔6000米以上，超过7000米的山峰多达60多座。它们宛若一队忠于职守的哨兵，横亘在青藏高原南部、中印两国交界处，形成一道巨大的天然屏障。对中国来说，西藏是中国西南边疆的重要门户和战略通道。西藏亚东到孟加拉湾只有600公里，到雅鲁藏布江下游只有160公里，取到巴基斯坦抵达阿拉伯海只有1700公里。我国目前发展的如火如荼的一带一路战略也必须途经这里。因此，西藏不光是中国西南边陲的战略要塞，还是中国走向南亚、中东乃至欧非大陆的重要通道。反过来，一旦让印度控制了西藏，中国通过陆地与中亚、欧非交流的窗口就会被关闭，中国在南亚的一切地缘战略优势将会顷刻间全部丧失。向来与中国不和的印度人自然清楚失去西藏将会给中国带来何种损失，甚至于如果失去西藏，中国人以后喝水都要看别人的脸色。西藏地区的水资源是出了名的异常丰富，是中国水资源储备最足的省份之一。西藏的冰川、湖泊、河流拥有量都是国内最多的，其中西藏和喜马拉雅山是全球除南极之外最大的冰川聚集地，地球上中低纬度的冰川主要都集中于此。西藏的冰川覆盖面积约为 4.7 万平方公里，占我国冰川总面积 80% 以上，冰川水资源总量为332亿立方米。巨大的冰川和海拔高度造就了西藏现如今丰富的江河湖泊水系。西藏境内共有大小河流365条，其中19条流域面积在1万平方公里以上，151条流域面积超过1000平方公里。我国的长江、怒江、澜沧江，印度的恒河、印度河都发源于或流经西藏。与此同时，西藏季节性流水的间歇河流还有上千条，因此西藏每年地表径流量高达4482亿立方米，占中国河川径流总量的 15.8%。除了河流水，西藏地下水资源总量也有约1107亿立方米，湖泊面积约250多万公顷，占据全国湖泊面积的 30%。不光如此，西藏地区的水系年季变化也十分稳定。根据对金沙江、澜沧江等5条大河的水文数据统计，各大河流历年径流量最大值不过 2.87， 这意味着西藏水系可以常年稳定向中国东部地区供水。另外，西藏河流普遍水质较好，与我国其他内陆河流相比，含沙量很少，同时污染程度也较低。同时，西藏水资源还具有一定战略价值。西藏水系关乎整个南亚、东南亚的水资源利用和生态环境。目前，中国只汲取流出国境内5994亿立方米水量的1/3，不会引起国际争端。但在必要时刻，西藏水系也能成为中国重要的战略武器。反之，若中国放手西藏独立，会让西藏落入印度手中，中国的用水也会受到别人钳制。从独立之初至今，印度对中国西藏的觊觎延续了大半个世纪。自以为能全面继承英国殖民者财产的印度，想当然将西藏纳入了势力范围。没想到碰上了同样实现独立解放的新中国，双方的第一次正面碰撞，印度人就被碰得粉身碎骨。但因为西藏对南亚和印度洋绝顶重要的战略价值，再加上其自身储备的丰富资源，让印度一直不舍得松口这块肥肉。而站在中国的立场上，西藏同样是绝对无法割舍的一部分领土。这不仅是出于西藏对我国西南边疆的卫戍作用，还在于一旦西藏落入敌手，中国人的饮水都会受到影响。黄金自古以来便一直被看作财富的象征，无数人对其趋之若鹜。然而，有那么一个国家，明明家中藏金千万，却成了一种幸福的烦恼，不仅没有过上富裕的日子，甚至整个国家都差点被黄金拖垮。这个国家就是印度。关于印度的这桩怪事儿，我们还要从印度人的那些奇葩心理开始说起。我宁愿饿着肚子，也不愿意放弃身上穿金戴银。印度不是一个富国，根据世界银行在2010年出具的一份报告，印度有1/3的人口生活在国际贫困线以下，2/3的印度人民平均每天生活费不高于2美元。但与之相对的，印度却是当今世界上最大的黄金消费国，以及第一大黄金进口国。光是在2021年1年，印度就进口了1050吨黄金。为此，印度政府付出了全年贸易逆差的1/3。这种鲜明的贫富对比，难免让人产生疑问：印度买的黄金都去哪儿了呢？难不成印度人会吃黄金？事实上，印度人虽然不吃黄金，但却和吃了差不多，因为这些黄金最终都被供了起来。众所周知，印度教是如今印度境内的第一大教，80%的印度民众都是其教徒。
而在印度教的教义里，黄金一直被视为财富与吉祥的象征，这就使得印度人对黄金的喜爱达到了一种近乎病态的狂热。可俗话说得好，信仰是不能被消费的。在这样的思想影响下，在印度教上千年的历史文化里，黄金便逐渐褪去了其货币身份的价值，转而变成了一种奢侈的贡品，只能看不能花，最终便形成了现在的尴尬局面。2011年，尘封了140多年的帕德玛纳巴什瓦米神庙重现天日。正如传说中这座神庙下埋藏着人类文明最大的宝藏一样，光是出土的黄金钻石价值就超过了5000亿印度卢比以上。但天降横财却并不一定都是福。在关于这笔宝藏的归属问题上，印度政府希望将其用来造福所在地人民，改善教育与医疗等基础设施。可印度教的信徒却认为，政府对寺庙瑰宝动手是对神明的亵渎。在他们看来，既然这些财宝是过去的人们献给神祇的，那么它就必须永远与神祇在一起。于是，在多方干涉之下，这件事情最终便不了了之。如今，印度政府不仅无法使用这笔财富，反而每年还需要耗费巨资建立特种部队来看管，成为了一根硕大的鸡肋。帕德玛纳巴什瓦米神庙的故事并不是偶然。如今，印度国内的许多寺庙都珍藏着大笔黄金，一些贫穷寺庙还只是简单的镀上几座金佛，而那些富裕的，例如著名的阿姆利则金庙，连墙壁的外围都包裹着一层层金箔。落日的余晖下，一座座寺庙金碧辉煌，宛如太阳一般耀眼。而在信徒们虔诚的赞歌之下，是印度政府日益沉重的负担。不过话说回来，除了被当成贡品固定下来的财富，那些在市场流通着的黄金，事实上也并没有充分发挥出它们的价值。在黄金年鉴的分类里，实物黄金消费一般可分为饰金需求、电子工业需求、牙科需求以及其他工业需求等。一般来讲，如果黄金被消费于后面几种类别，我们便可以将其视为物尽其用。然而在印度，超过95%的黄金消费都在饰金需求之上，特别是在结婚以及其他宗教仪式上，如果缺少黄金饰品，往往就会被视为不完整。除此之外，在印度社会，黄金饰品也被视为女人一生仅有的财产。按照印度传统，女性并不具备土地与产业的继承权，于是那些担心自家女儿婚后生活的父母，往往就会通过黄金首饰来充当嫁妆，使得女儿不至于在夫家受欺负。在一般行情下，印度嫁女儿至少需要携带116克，约合1万美元的黄金充当嫁妆，那些家境富裕的甚至还要达到10倍以上。但不管贫穷还是富有，这对任何家庭来说显然都是一笔沉重的负担。不管是被当成贡品也好，充当嫁妆也罢，最终促使如今的印度空有巨额的黄金，却依然穷得叮当响，甚至整个国家都几乎要被拖垮。根据 IMF 的报告，在2019年底，印度政府债务规模已经飙升到了 GDP 的74%，成为全球新兴市场经济体里债务规模最高的国家。随后，包括穆迪公司在内的一系列国际金融机构纷纷将印度政府债务信誉评级调低至负面，而这些其实都在说明一个现实，那就是印度政府真的没钱了。按照金融发展论的观点，一个健全的金融体制是应该能够将储蓄顺利转化为投资，进而促进资本形成的。可通过印度的黄金市场不难看出，大部分印度人民并不具备投资的意识。据统计，在2015年，印度民间的黄金存量就已经达到了 2.5 万吨。由此可见，相较而言，印度人民显然更愿意把储蓄放在床底，或者捐给寺庙。对此，著名学者纳克斯曾表示，发展中国家之所以会贫困，往往就是因为陷入了贫困的恶性循环，创造了财富无法实现资本形成，最终制约经济的进一步发展。现在的印度恰恰就处在这样的恶性循环当中。当然，面对眼前的危机，印度政府肯定是不会放任不管的。从2015年莫迪政府推行黄金货币政策开始，为了盘活民间的黄金储备，印度政府可谓是无所不用其极。但结果呢？3年时间过去，印度野心勃勃的计划仅仅吸纳了20吨的黄金，也就刚刚超过民间黄金持有量的1/1000。如此情形，属实让莫迪政府尴尬不已。不过，熟悉印度的人一定知道，莫迪并不是一个喜欢认输的人，因此，尽管计划看起来漏洞百出，但其依旧不愿意承认自己的失败。在2019年扩大了政策的适用范围，允许寺庙、邦政府以及政府拥有的任何实体参与到计划中来。虽然这让不少人诟病不已，觉得莫迪是在向资本主动低头，但好在计划能够持续下去。其实说实在的，藏金于民并不见得就一定是坏事。与印度的情况类似，日本从1994年开始就主动鼓励国家藏金于民，包括但不限于由金融机构推出适合投资者的黄金产品，如黄金零存整取、黄金积存计划等等。
客观来说，如今印度推行的黄金货币政策可能都有些抄日本作业的嫌疑，但与印度的屡屡受挫不同，日本的形势却是一片大好。每次推出新的黄金产品，往往都会引得日本民众大肆追捧，甚至经常货不应求。这也使得日本不仅不用苦恼民间拥有太多储备黄金，反而还减轻了官方的压力。在如今世界各国都在增持黄金的时候，日本表现得不急不躁。那么为什么会出现这样的差别呢？在我看来，答案可能只需要2个字，那就是信任。实际上，印度政府制定的黄金货币政策，客观来看是有惠于民的，否则莫迪政府也不会直到计划3年受挫后，才像割肉一般将适用范围扩大。可问题的关键在于，印度人民并不信任政府。换句话说，很多人事实上是担心这些钱交出去，最后回不来的。毕竟，不管是从获得利息会被课税，还是债券有效期8年，第5年才可以被出售获取利息等等规定，怎么看都风险极大，像是刻意挖的坑。所以最终的遇冷就不让人感到奇怪了。不过，正因为症结在于信任，想要解决的办法也很简单，那就是让利。如果真的有足够的利益可以拿到，那么区风险和信任就不成问题了。根据摩丹士根利日前的报告，从2021年1月以来，印度在MSCI亚太指数中的权重已经从 6% 提升到了 10%。对此，该机构评价到，印度长期以来展现出巨大潜力，现在正开始逐渐释放。在全球市场上，看好2024年印度股市已经成为了一种共识。尤其是在过去1年经历了美国金融急剧收缩的考验后，可以预料到接下来必然有大量国际资金涌入印度。面对这样优秀的市场背景，印度人民真的还能忍住手吗？答案或许已经显而易见。